几岁了？我是半啊，快六岁了。几岁开始写的？几岁开始写的？三岁。三岁就开始写了？这得好好培养啊！这现在已经。这玩意儿写的时候得来劲了。快快快！看看看！哎呦！ 这孩子呢，对中国的文字他有特殊的感觉，所以他对字呢有个兴趣，所以他从小就开始认字，从认字到写字他有个过程，认字是他的基础，写字是他的兴趣，有潜力。如果他要继续这样传统文化和那汉字的文化，对他来说可能有所，对他的人生可能有所帮助。